我的袜子不小心掉到螺蛳粉里了。咦，好恶心啊，赶紧扔了。你煮螺蛳粉了？没有啊，我都闻到了。你一个人吃都不叫我？没有啊，到了吧。哎，为什么呀？我再煮一碗吧。你是不是想一个人先吃呀？啊，你真吃了呀？你再煮一碗呗。哇，这比你之前煮的好吃多了，你要不要尝一口？可好吃了。我不要，你吃吧，我再煮一碗。你有没有闻到什么味？没有啊。你刚刚的螺蛳粉到了没有？到了呀。什么螺蛳粉啊？你今天脑子就螺蛳粉？你又想吃啦？想吃，但是我不想动。行，我去给你煮。来，妹妹，煮好了。这怎么没有中午的好吃呀？啊，怎么可能？都是一个牌子的呀。不对，没有中午的那包双爽勾味。奇了怪了。那这样呢？吃饭呢？你是不是没换袜子？爽死了。你这样子再吃一口。